有看到 PowerPoint 吗？等一下哦，或许这里卡住，等一下。领认慈悲，后学有把这个永嘉禅师正道歌和弥勒救苦真经放在我们导读诵经的这个群组的相簿里面，您可以点进去直接这样看会比较清楚。好的，好的，等候学一下哈。君不见，绝学无为贤道人，不除妄想，不求真，无名实相即佛性，幻化空身即法身。法身绝了无一物，本源自性天真佛。五蕴浮云空去来，三毒水泡须出没。正实相无人法，刹那灭却阿鼻业。若将妄语还众生，自招拔舌成杀劫。若将妄语还众生，自招拔舌成杀劫。顿觉了如来禅，六度万行体中原。梦里明明有六趣，觉后空空无大千。无罪福，无损益，即灭性中莫问觅。彼来沉静未成魔，今日分明须果期。谁无念，谁无生？若实无生，无不生。换取机关，牧人问，求佛施功早晚成。放事大，莫法说。其灭性中随影夺。诸行无常，一切空。即是如来大圆觉。决定说表真圣，有人不肯认情真。直结根源佛所应，待业寻之我不能。摩尼珠，人不是，如来藏里听收得。六波神用空不空，一颗圆光色非色。净五根得五力，为正乃知难可测。镜里看行见不难，水中捉月真碾合。当独行，当独步，达者同游涅槃路。调虎神清风至高，茂翠当人不顾。穷是指口称平，知是生平道平。道则身长披履合，道则心常假真。无假真，用无尽。利物应机终不逆，三生四智体中原。八解六通心地应，上士一觉一切了。中士多闻，中下多闻多不信。但至怀中解垢衣，谁能向外夸精进？从他棒，任他飞，把火烧天不自彼。我闻恰似引甘露，交融遁入不思议。观二言是功德，此则成无善之事。
不应善谤起冤亲。合表无声持忍力，中亦通，说亦通，定慧圆明不至空。非但我今独达了，恒沙诸佛体皆同。知之后，无畏说，百兽闻之皆恼裂，相向奔波失却威。天龙即听声音乐，游江海，涉山川，寻师访道未参禅。自从认得潮汐路，了知生死不相关。行一禅，坐一禅，雨墨动静体安然。纵欲风刀常坦坦，假饶毒蛇也闲闲。我师得见燃灯佛，多劫成为忍辱仙。几回生，几回死，生死悠悠无定止。自从顿悟了无生，于诸融入何忧喜？入深山住然若，沉因幽邃藏松下，悠游静坐也生家。去即安居时潇洒，觉即了不施功。一切有为法不同，住相不失生天福。犹如仰见摄虚空，视力尽见还罪，招得来生不如意。真是无为实相门，一超直入如来地，但得本莫愁没。如镜琉璃含宝月，既能洁此如意珠，自利利他终不竭。江月照，松风吹，永夜清宵何所为？佛性借诸心地应，误入云霞体上衣。降龙波，结骨席，两孤金环明历历。不是标行虚是持，如来宝藏清中基。不求真，不断妄，了知二法空无相。无相，无空，无不空，即是如来真实相。心净明，见无碍，果然盈彻周沙界。万象生罗隐现中，一颗圆光非内外。或达空，波因果，茫茫荡荡遭殃祸。既有着空并亦然，还如病逆而投火。舍妄心，取真理，取舍之心成巧味。学人不了用修行，真诚认贼将为止。损把财，灭功德，莫不由私心意事。是以寒门了却心，遁入无生之见力。大丈夫秉慧见，般若风息金刚焰。非但空吹外道心，早晨落却天魔胆。正法雷，即法鼓，不持云溪洒甘露。龙象触踏润无边，三圣五性皆醒悟。雪山肥腻更无杂，存出醍醐我常纳。一性圆通一切性，一法遍含一切法。一月普现一切水，一切水月一月色。诸佛法身入我性，我性同共如来合。一地具足一切地，非色非心非行业。弹指圆成8万，刹那灭却三起劫。一切数据非数据，与物灵觉合交涉，不可毁，不可占。体若虚空，不崖岸，不离当处常湛然。秘籍之君不可见，
取不得，舍不得，不可得中怎么得？莫时说，说时默。大师门开无拥塞。有人问我解何中？报道摩诃般若力。或是或非，人不是。逆行顺行，天莫测。吾早曾经多劫修，不是等闲相还惑。见法床理中指，明明佛翅朝西市。第一迦摄走还灯，28代西天记。法东流入池土，菩提达摩为初主。6代传一天下闻，后人得道何穷数。真不立妄等通，有无俱浅不空空。20空门缘不着，一性如来体智同。心是根，法是尘，两种犹如镜上痕。恒垢净，图光始现。心法双旺，性即真。皆末法20事，众生福薄难调制。欲胜远兮邪见深，魔强法弱多怨害。闻说如来顿教门，恨不灭却令瓦碎。坐在心，殃在身，不须怨数更尤人。欲得不招无间业，莫谤如来正法轮。单谈灵无杂术，欲觅深沉狮子住。静静林间独自游，走兽飞禽皆远去。狮子儿众随后，3岁便能大笑吼。若是野干竺法王，百年妖有疑不决直须真。不是三生成人我，修行恐落断肠根。非不非，是不是，他知毫厘失千里。是则龙女顿成佛，非则善心生现罪。吾早年来积学问，译成好书寻经论。分别名相不知修，入海算沙徒自困。却被如来苦苛责，属他珍宝有何益？从来乘凳绝须行。多年枉作风尘客，总信邪错知见，不达如来圆顿智。二圣精进没道心，外道聪明无智慧。一愚痴，一小癌，空拳指上直解。直指惟越往施功，根进法中须捏怪。不见一法敌如来，方得名为观自在。了即业障本来空，未了应须还数债。昔逢王善不能参，并欲依王争得菜。再欲行禅知见力，火中生莲终不坏。永失犯众悟无生，早时成佛于今在。狮子吼，无畏说，登阶懵懂顽皮答。只知犯众障菩提，不见如来开秘诀。有2比丘犯淫杀，玻璃荧光真罪劫。维摩大士顿除疑，犹如赫日消霜雪。不思议解脱力，妙用恒沙也无极。40供养感持劳，万两黄金亦消得。本骨碎身未除愁，一句了然超百亿。法中王最高圣，恒沙如来同共振。我今解此如意珠，信受之者皆相应。了了见，无一物，亦无人，亦无佛。大千沙界海中欧，一切圣贤如电符。假使
铁轮顶上悬。定会原名终不失，日可冷，月可热，众魔不可坏真说。降驾真容慢进服，谁见螳螂能拒策？大象不游于兔径，大物不拘于小节。莫将短剑傍苍苍，未了无惊为君绝。恭诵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悲轻。灵宝毗卢灵三地，拈花印证好山胜。落在中原三星地，大正四川王桃心。天真收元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兵。云雷震开雾极土，天下神鬼不安宁。今在人天中华母，九连圣教归上圣。天花老母垂玉线，收元显化在古东。南北两极连中续，混元古特在中央。老母降下通天窍，无影山前对河童。婴儿要想归家去，持念当来弥勒经。用心持念佛来救，朵朵金莲去超生。是得西来白羊子，将儿点铁换不来亲。要想成佛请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休听邪人胡说话，劳酸一马念无声。老母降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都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城隍来对号，报事灵童查得清。三官大帝慈悲度，赦罪三朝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清点文部皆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是为菩萨救众生。顶领36员将，500灵官紧随跟。不住弥勒成大道，保佑香儿得安宁。北方真武为将帅，金脸红发显神通。扯起皂旗遮日月，头顶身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为帅首，驻青珠二挂甲兵。搭救猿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为尘。赤海龙王来助道，各驾祥云去腾空。早归家去，转到山阳弥勒尊。吾皇赐令记下身，收服难言归正中。来往造下真言咒，传下当来大藏经。婴儿刹女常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持念一遍神通大，持念2遍得超生。持念3遍神鬼怕，魍魉邪魔化为尘。修持劫内寻路径，念起真言归佛令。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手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氏姓名。洪诗姓氏婷，陈美香，愿将以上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功转成
回向于天地，回向于天地，回向于祖先，回向于祖先，回向于父母，回向于父母，回向于子女，回向于子女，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恳叩请辞，恳叩请辞，弥勒祖师，弥勒祖师，南海古佛，南海古佛，济公活佛，济公活佛，月会菩萨，月会菩萨，慈悲做主，慈悲做主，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世所自导，世所至导，圣慈昭格采纳。圣慈昭格采纳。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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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各位请贤，或许今天学习导读。